潮。穿着简单白色 T 恤，走在乡间小路，当了30年的老师田园，八八风灾后决定走入偏乡，放弃都市生活，只为替他们上科学课。田园老师选择深耕在地，艺术家林顺荣则擅长将生活空间跟艺术做结合，把在巴黎跟日本的创作经验带回台湾。音乐家唐子琪更用自己竹山家乡的竹子做成排笛，吹出一首首属于台湾的歌。南投县竹山的竹文化推广出去，所以我不计任何的回报，教学10多年来自己免费的提供我的乐器给学生来学习。在台湾做的公益事都跟环境跟人有关系，那部分谈的就是不只是环境的问题，还有全球的问题。福伦社成立文化奖项，经由提名，三人将以台湾为出发点，而颁奖晚会更请来有民谣教授之称的简上人，一起跟田园乐府乐团演奏，将传统的民谣重新编曲再现，更推出专辑，希望更多人听见。简上人利用民谣传递台湾精神，而得奖者从事艺术教育及音乐，将本土精神发扬到国际，证明文化无国界。